近日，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战区陆军、海军、空军、火箭军等兵力为台岛周边开展联合演习，检验部队联合作战实战能力。此次行动打的是台独嚣张气焰，射的是外部势力干涉介入，完全合理合法，正当必要。台湾地区领导人上任就严重挑战一个中国原则，赤裸裸贩卖两国论，妄图以武谋独，以外谋独，把台湾同胞推向兵凶战危的险境，这完全是在玩火，玩火者必自焚。台湾是中国的台湾，怎么解决台湾问题是14亿多中国人民自己的事，中国人民解放军以实际行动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。台独挑衅一次，我们的反制就推进一步，直至实现祖国完全统一。